篮下低位插板秀球技，国民党副主席连胜文带立委小鸡组三对三打斗牛。抢年轻票，帮党内冲刺不分区，三分球连胜文拿来比喻选情。在篮球场上，刚开始落后了，不算落后，最后一分钟哦，最后一秒钟投一个大号的三分球哦，就一定可以逆转胜。我想我们也要鼓励我们所有的伙伴们。立委一号吴思瑶，2024决胜关键，年轻票蓝绿不放过，吴思瑶做胖卡扫街败票。不过这架势是党内助选人气王万老师郭玉琴。风好大啊！今天真的平平川。不过原本说好的两人骑单车变成开胖卡，原来是万老师不内行。但我才知道你很久没骑车了。对，我应该会在后面哇哇叫，因为会很紧张。玉琴开车，思瑶我们香车美人。OK。超强助选人人选不一定是党内，蓝天行动联盟就找批评108课纲的国文老师欧桂芝。我以现场的教学实力，让大家吃惊的发现，在108课纲的引导下，教育现场其实是日渐崩坏的。吴佩益找鸡排妹郑嘉纯一前一后骑单车扫街败票，只是两人没啥交集，毕竟当初中正万华初选两人还掀起派系角力，看来眼前选举都得先放下过往嫌隙。 TVBS 新闻高本立、董优俊、李宗泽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